名蛋卷也被扫货。民众说，难得的假期，伴手礼一定要买好买满，用美食当成五天连假的据点。把握连假最后一天，高雄眷村早餐店一早大排长龙。店家被人海包围，外县市游客都来抢牌，要收价了。知名早餐吃一波，是从台北来是不是？是啊，专程下来的。鲜肉包，然后韭菜包、油条，然后那个烧饼夹酸菜蛋，那些都是超棒。招牌鲜肉包、烧饼和油条都是必点，现场吃完还要打包回家。而嘉义民雄鹅肉多汁美味，不少民众来扫墓也吃美食，店家备料多两成应付廉价人潮。配料没有增加，有大概再两成。外地来的好吃就吃一吃，就外带啊。嘉义知名伴手礼一早也出现排队人潮，外地游客狂扫货，每个人至少扛两袋回家。清明节结束，假期结束，买点送朋友吧。对啊，对啊。连续五天假期，最后一天收假倒数，知名早餐一早吃饱饱，鹅肉蛋卷买回家，用食物美味帮廉价最后一天画下句点。记者高雄嘉义综合报道。